我们请欢迎畅销书作家黄小柔小姐。Welcome to 赛巴。熊博士好，大家好。请坐。晚安。哇，我们小柔真的是很不容易哈，谢谢小米，谢谢小米。谢谢小米姐， okay, 谢谢。小柔很不容易，你看她伤成这个样子，还是来参加我们今天的赛巴。我看不到大家。对。我们再次给他掌声好不好？他受伤了，那受伤原因我们就不要问了哈。对，毕竟因为你的书在讲婚姻嘛。对，我怕太敏感。对，这个家暴这个事情不适合在现在谈。对，我先生一直要我生第四胎，我不想生。好，小柔，我跟你很熟了哈。那对，我想很快的，快问快答。好，因为我们快问快答。等我一下，我要戴一下耳机。为什么还没有唱歌啦？不是啊，我快，因为他。太 feel， 我听不到。快问快答。哦，好，快问快答。好，等。好的。好。我因为大家对你都蛮熟悉的，对。还好吧，有从小看我长大的。有从小看他长大，请举手。我就知道，有从小看我长大的。怎么这么不要脸，还敢举手？这个时候就要装作我闺蜜啊。对，我闺蜜从小看我长大。好的，我其实也是在我要先承认一下。OK。其实刚刚放那些影片啊，我真的没有看过。这个是我十八岁，所以是22年前。20多年前。二十年前。因为那时候我在建立教会，所以我那时候完全没有看电视。对。对，完全没有看电视。是。我是什么时候认识小罗？是你在主持一个旅游节目的时候。中国那么大。我不知道，那时候扎了一个黄色马尾。世界好好玩。对，然后我就觉得，这个女生好酷哦。谢谢。我觉得她很漂亮，很有自信，然后很率真。那时候，我不知道你以前有组过一个团叫5566，我不知道这件事。对。是吗？对不对？对 ，Sunday Girl 啦。啊，三。对。这什么东西啊？但是我真的不知道说，小柔以前有组过女团，然后发过唱片，是后面我才知道这件事情。那现在我要快问快答，第一个，请你用三个形容词形容你自己的老公。三个形容词，帅 ，man， 胖，胖，他最近比较胖啊。哦，帅 ，man， 胖，很好哦。OK， 那我问你哦，在婚姻中你最痛苦的时刻是什么时候？吵架。吵架。对。你每一次吵架都很痛苦？基本上都蛮痛苦的。OK， 那我最后一个问题问你哦，如果用五个字形容你现在的，或者是一个完整的形容词，一句话，不是形容词，一句话形容你现在的婚姻状态，你会怎么形容？非常美满。非常美满。非常。好，掌声鼓励。谢谢。毕竟他总不能说非常痛苦，然后说，我们现在来谈婚姻。非常的痛。什么的没有了，真的真的蛮美满。那我再问你哦，接下来有一个，我们快问快答已经结束了。会怕是不是？有一点。你以为结束，还没有结束。还没。对。我就最喜欢这样子。你以为结束，其实根本还没结束。没关系。你最讨厌你老公什么？晚睡。OK。抽烟。不要再讲下去，你老公的那个人设会完全被崩解。就晚睡跟抽烟。OK。好，如果你老公跟你的孩子掉在水里面，你会救谁？先报警吧。不行，先报警啊。当然是先救小孩啊。先救小孩。对啊。Okay。 好，那这集不要让你老公看见。不会啦，我老公会游泳吧？应该会。你老公会游泳吧？会。OK， 好。Okay。 他最近有点胖嘛？没有，就是有一点点发福，不能。那应该会浮起来。对，没事的。对。好 ，OK， 好，我们换个答结束，谢谢你。好，谢谢。Thank you。Cheers， 你们没有哈？不好意思。好，我们要接下来我们的一些 interview。我们赛霸就是边喝一些饮料，然后边聊聊天。是 OK。我想问一个问题哦。你谈到你老公是帅，然后man 啊，就这样就好了，两个就好了，帅 man 好棒，帅 man 棒。那你为什么会决定嫁给他？就是因为这三个原因吗？当然不是啊。你要不要分享一下你为什么会嫁给这个人？你怎么选择嫁给这个人的？为什么你要嫁给这个人？我嫁给他的原因有当然先不讲结婚后或者是真的交往后。一开始是因为陀中康先生，我大哥，是他那时候一通电话，
啊，其实他铺陈很久，他就说我跟你讲，你每次谈的恋爱的那些男生哦，我真的是有点受不了，看不下去。关于那些故事，在小楼的第一本书里面有，好。对，然后他就说他有点看不下去，所以他一直觉得说，他想出手。他想出手，对，他想去打那些男生。哎，不是，他想要出手，就是帮我，就是给我一点方向。嗯、那当然一开始我是觉得很开心哦，我说哎、欸、好啊，我说哥你有什么想法什么的，那他是跟我讲说，我觉得你需要一个年纪比你长的人来照顾你哦，所以有一个哥哥就看见你交往这么多的，不是这么多啦，就是有一些经历，然后他很心疼你，对，他觉得要你可能要跟一个年纪比较长的，对，因为他觉得我的，因为他也是从小看我到大的，所以他很清楚我的个性，嗯哼，然后。我觉得男人看男人真的比较准哎、欸。对，有时候有些对角度会比较准。那因为我爸爸我是单亲家庭，所以我爸没有办法在身边帮我看着对这个男人或者我男朋友好不好？那我觉得康哥就父带什么？兄带父子。兄带父子、嗯，然后他就说，他就介绍了我老公这个人。是。我说啊。你本来就认识你老公吗？我认识我老公十几年、uh-huh. 那他跟康哥是一样的年纪，他大我十二岁、oh. 那一开始时候我是吓歪了，嗯嗯嗯嗯，谁想跟哥哥出去约会啊？ 你那个惊吓的原因是什么？第一我觉得他应该不会看上我哦、oh, 是對，因为就小妹妹嘛，小妹妹嘛，那他也看了十几年，我觉得应该没有那个火花，有早就有，因为我本身都是走一见钟情路线。哦，你是一见钟情路线。对，我只要就是噔。是。如果慢慢看的很少。嗯嗯嗯嗯。然后一开始我是很排斥啊、嗯，我就说，嗯，不要。不要。然后他就当然也就是约出来吃饭啊，然后也常常就是跟我讲说，你就试试看嘛，什么什么的。嗯哼。嗯哼，然后后来到。这件事情又过了半年，然后有一次就是他又在当着我老公的面前讲说，哎，你们两个就在一起嘛，我就啊跑掉，蛮漫画的，对，因为我就你是一直叫出去啊，就是啊就真的跑掉啊，是哦，就跑掉，因为我觉得很尴尬，啊哈啊哈，真的很尴尬，是，然后当天晚上那他们都没有追出去哦，你别跑啊，小妞！哎，没有啦，谁会这样子？大庭广众之下。但就是后来那天晚上，康哥就特地打给我，他就说，大概在十二点多，我记得。然后那时候也就觉得很孤单啊，就弄一弄，准备要睡觉这样。然后他就说，哎，你睡了吗？嗯哼。干什么东西？睡了吗？我说没有啊，就准备啦，但还没有。我跟你说，你真的就是出去跟那个王，就我老公，你跟 Jerry 出去约会。我说哈，不要啦，我就已经讲了好几次了。我说他年纪真的太长，再来我觉得他不会喜欢我。然后我就开始讲很多理由，讲，他就，就三个字。有一些对对对需要消音的词。对对，那、然后我就我说干嘛那么生气？他说，我只是请你出去跟他吃个饭，嗯哼，为什么你都不愿意？嗯嗯嗯，你就可以愿意跟这些很奇怪的人出去这样子每天开开心心，你就是不能，就是当我讲的一句话，难道我当你哥讲一句话你都不会听吗？所以你是被那个吓到就去，因为我想说，哎呦，他真的是来真的，他这次是很生气，很就是他是真的就是告诉我说我必须。Attention，不要再开玩笑，然后我就好好好好，我就当下打给我老公，那我可能我觉得他们两个应该是讲好了啦，是我打给他 在旁边而已，我应该没有吧，我没想过，我打给我老公，不好意思，瑞跟你请你睡的吗、他说没有没睡，我说明天有这个荣幸请你吃个饭嘛，因为我那时候还在开店，所以我所有的税务啊，所有一些报税什么节税都是他教我的，数学问题都是他教我的。对对，他是非常专业的专业经理人。对对对，然后我就说，那我可不可以请你吃个饭啊？然后他说，好啊，这么快哦，好，然后就约了。是，然后就第一次吃饭之后，我就爱上他了。你发现那个他的那个美好在那个吃饭里面展现出来。我第一次，有人这么的
贴心，因为他本身就是餐厅的就是主管嘛，非常高阶的主管。对对对对对，就是他就是管很多连锁店。对，那他可能从以前到现在，他知道我的习惯。嗯，然后他就是订了一家餐厅，这家餐厅就是很舒服，然后他知道我怕人很多。嗯，不是因为是艺人，是我从小就真的怕人，有人群恐惧症。对，有一点点，有一点点。然后他就帮我安排一个很角落的位置，嗯，然后就是空间也很大，然后菜全部都点好了。大家也知道我喜欢小酌几杯，是。然后他在跟我聊天的过程，就是你会觉得说，哎，这个男生好，他我就真的把他当男生来看。不然你以为他是女生哦？不是，这什么形容？你跟那个男生出去说，我真的把你当做男生，你就不好意思啊。因为你会觉得他是长辈，对，然后你那个时刻被他那种温柔，那种很贴心，有点吓到，就是说，因为是不是你从来没有遇见过这样的男生？他很贴心的，他会注意你喜欢什么，不喜欢什么。哇、wow, 会，然后你就把它当做，哎，这个可能是一个对象。然后他会跟我讲说，哎，你坐这个位置，然后这样这样这样，因为我是一个选择障碍人，是，所以他就会告诉我应该怎么做。那他告诉我完，我就会很纳闷，那下一秒就说，哦，这是出菜口，嗯，哦，所以很容易可能会被打到啊，或者汤送来会被泼到的那个角度，是。那可能他告诉你说啊，你待会什么什么什么，哦，原来又会有另外一个事情会发生，他都已经帮我安排好这样子。是。然后从那一次我第一次约会完，我是蛮开心的，感觉很被保护，一种被呵护，嗯，有温暖的感觉，温暖的感觉。各位兄弟们，这边有男生，如果有单身的，好，刚刚过完1111，不要难过。这边有没有单身的男生？举手，单身的不敢举哦，1111没有关系哦，刚刚过完了，明年还会有一次。所以永远都会有过不完的一，不用担心。你是要安慰他还是？对不起，我讲错。我的意思是说，我觉得这个一个有一个点，我觉得我刚刚有 catch 到，就是女生其实都需要一个很呵护她的一个男生。好，所以我们如果你想要突破这个所谓的单身的这个限制的话，其实多一点细心，多一点点预备，然后多一点点的温柔，那女生很容易就被打动了。嗯，我觉得我先生打动我最大的原因就是他的稳定感啊，安定感，他非常安定。然后我是一个很没有安全感的人。小罗讲到一个重点啊，就是其实所有的人都需要安全感，那特别是女性很需要一个强而有力的安全感啊。因为我跟瑞哥也很熟啦，对，他真的是很稳的一个人，就是他在那边简直就是不动如山的。他在那边处在那里，你都以为那里是个雕像在那里，也太不动了吧？但他是真的就是很稳定。我跟他的个性就是天南地北啊，所以你跟他个性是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但在潜意识跟灵魂在交流的时候，某部分又还蛮像的。这个我蛮想多了解，因为外在你比较活泼，对，你比较跳跃，就像小男生嘛。对，可是他稳定外在，然后很细节，对。可以说你比较大辣辣了，我是，对，我是。可是我很想知道说那个中间交流的那个所谓的 overlap 那个区块啊，那是什么东西？因为那个东西我觉得是所有 couple 所有的情侣也好，或者所有的夫妻都要找到那个所谓的 sweet spot， 就是甜蜜交合点呐、啊。对，那个是什么？如果我跟瑞哥的话，应该是信任吧。信任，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我会很安心，就是我完全不用担心说我今天出门我做什么事情，或是我今天在外面工作、然后家里会不会有什么状况，或甚至可能我们真的吵架了，或是真的遇到什么不开心的事，他都不会让我有很大的不好的负面的那一块。所以你老公非常信任你，可以这样说吗？算哦，他算信任我。那你也非常信任他？我是非常信任他。OK， 这是很棒的一个，就是一个很好的 overlap。我觉得他是长期以来累积的，是一开始也很难啦，因为才刚认识没多久，你还是会觉得说他会不会跟以前的男生一样啊？你还是有那个不安全感。一开始在约会的时候，是，对。然后慢慢的，你看到他的这个真实的这个行动的时候，行为，你就越来越把安全感建立起来了。对他。其实引导我很多，就是在感情上面。对，我觉得可能他也
年纪长，哎，我觉得年纪长是有一个方向，然后再来是因为他员工真的太多，所以他每天都要 interview，然后要去协调，所以有关于我任何问题或者任何情绪的时候，他都可以在很快的第一时间安抚我这样。所以在提供给如果你还是单身的男生哈，我知道在教会啊，或者是社会上很多单身男生，其实我们如果要赢得美人心，你可以成为一个非常有智慧的男人，引导你的另一半，他会觉得很有安全感，对，对不对？会。那我想问你哦，你们有没有吵架过？吵，当然啊。是哦，那你们怎么吵架？会飙脏话那种吗？没有，我们都是算冷的，很冷的，很冷的。OK， 我其实我很怕跟我先生吵架，因为他是那种生气的时候，就是会有一股就是肃杀之气，哎，就不怒而威的那一种风格。然后就安安静静的，然后你就觉得说暴风雨的前夕来了，所以反而他不讲话的时候你会怕，我会不知道该怎么办。 OK， 那他会，然后我就心想说到底要不要按 那个爆炸钮。那他有那种比较强烈的那种情绪过吗？最强烈到什么状况？就是在我简讯里面留下保重两个字。这个太不强烈了吧。这个大家每天都在发、啊，他没有啊，他没有，他最多就是会，就是脸很红，那可是他还是都很把那个他都 hold 得很好，哇，他就很气很气，然后你就看他快炸掉，很像那个浩克、要炸掉，他就跟我讲，可是他不会口出恶言。他会告诉我说：“你不要再踩下去了。”哇哦，我觉得这个很不容易哦，因为像有时候我们情绪来的时候，我自己就是我会乱讲话，而且我都讲一些很恶毒的话，对，我这点我蛮佩服的，蛮佩服的。这也是我特别尊敬他的地方。是，对。所以那这跟你们结婚之后，他有影响到你的情绪吗？完全耶，我以前是个很易怒。会摔东西那种系列，我不会啊，不会，倒不会摔东西。我是说你东西很贵、欸。我是说你、啊，我是说你。我会摔东西，我不会啊。你不摔，我不会摔东西，因为我觉得摔酒瓶的啪、不会不会，因为那个我很怕，就是像这样受伤啊，或者什么，我很怕那种很高的声音。其实我生气，其实我生气就会变哑巴。你也不讲话。我会讲不出来，就很生气，会讲不出来，但是会。而且我的反应算慢的，我的情绪是慢的。这也是我小时候我你刻意的去压制他。我不是刻意，是我从小我阿公教我的，就是教养过程里面，我小时候是压抑的。对对。等于我阿公是日本军人。我讲个例子好，我小时候我常常在讲，就是我小时候我是单亲家庭，所以我姐姐是分阿嬷管的，油水区比较好的。然后我是阿公这一边，就是工程区啊，修马达、然后要去换水管啊，换灯泡啊，像男生一样、身上要绑绳子，然后人要出去换那个电池什么的。然后有一次下雨天，然后马达的电池坏掉了，所以要没有水，所以我们要去换电池。我要去换的时候被电到，就可以这样哭，假装这样子。我想说看阿公会不会疼我啊，会不会说啊那那那我的快点救，就是类似这一种的。但我爷爷就是这样看着我，这样抓着我的手，我就想啊的呢，他终于抓住我的手了。然后他就把我的手压回去，然后继续电，我就一直叫一直叫。他就说你不叫我就放开，然后我就不敢叫。然后就一直电电电电电电电，他说：“你看吧，其实也没那么痛啊。”所以然后他就叫我放开，我一放开我就吓到，然后他就跟我讲说：“记得发生事情的时候，情绪不要先出来。”哇哦，对，你这个整个好像是军事训练，好像是一个是一个漫画的那个情节。对，我小时候是这样子哎，我小时候我阿公跟我讲说要准时要怎么样，他是叫我拆解闹钟，然后把它装回去。对。装完都早上了，废话，一定准时的、啊。但你没有装完就不用吃饭啊。哦，是，所以你的从小的教育很压抑你的情绪，所以你最大的情绪就是不讲话。我最气的时候是会不讲话，讲不出来。对，我然后我可能会可能隔个一个礼拜，或是可能就比如说我奶奶走掉，我是半年后这情绪才出来的。这恐龙哦，有好有坏啦。有好有坏，有好有坏。OK， 那
那个我想问你哈，就是你跟你老公，冷战最长多久时间？因为你们两个都是比较不会直接进攻的嘛。不会不会，我们都是进攻型的，你们都先 hold 住嘛。对对对。那你们会这样多久？最长多久？在约会前啊，不在结婚前，在约会的时候，我们曾经冷战，然后讲分手一个礼拜。一个礼拜不讲话。哎。一个礼拜就是我没打给他，他也没打给我一个礼拜。那结婚后呢？没有，都没有，你就立刻去处理。最多最多啊，有一次他离家出走，因为我喝太多了，然后反正就太放松，然后回到家他就很生气，他生气，他真的生气，但他也没有骂我啊，他就很生气，说这是我的底线了。对，然后他就离开，就去住康哥家，潇洒转身就走。哎，对，然后我隔天醒来，我就怎么旁边的床好。好空，好空，然后好平这样子，然后我就知道说完蛋了。那我的个性就是，大概一次我就知道了啦。对，所以我就是，当然我就先道歉。对，那我也就是好声好气嘛，女生有好处啦，就是一直塞奶就好，塞奶一下就好了。对对对，然后就大概两天吧，两天就回来了。感谢主。一个幸福家庭是不容易的，就是从。交往到结婚，一直到生小孩，其实这个过程是需要很多很多的练习，然后被修正，然后愿意成长。你也愿意修，你也愿意改变。对，你愿意被改变，不然基本上如果你都自我中心、自我主义的话，没有一个 couple 可以撑过一段时间。我以前是这样子，你以前是自我中心我以前是会觉得说，如果今天这件事情，我们吵架的事情发生了，我当下的情绪我就可以判，直接决定我要不要这个人。哦。然后我就会直接决定说，我要不要再跟你就是吵架啊什么，我是很绝对的。所以你是非常非常明确的。对。OK。可是很不好。因为都是难过就放在心里面，然后一个一个放到那个顶点，棒就散了，就再见了，就走人了。对对，所以那阵子，对，所以其实情绪管控是很重要的事情，然后勇敢的面对自己，然后在关系里面成长。那我们等一下会谈到更多有关于可能在婚姻里面的一些细节。是，对。那我想请小龙来介绍一下你的家庭成员好不好？我家庭成员到哪一代啊？不是，我是说你现在这个家。哦，我现在我家。我没有要调查你的这个户口。我想要到哪一代？对，从日剧时代开始。我日剧时代就我爷爷，然后我爷爷的爸爸没有。我们有张照片，对，小罗的全家福来，掌声鼓励鼓励，哇！这个时候我们家老三好小哦。对呀、啊。咪咪后面那个调皮鬼是哥哥，他叫蒋蒋，就是橘子，小橘子。对。然后妹妹就公主嘛，小桃。然后就老三咪咪，在爸爸怀里是咪咪。哇。很幸福的一个家庭哈、哦，这些孩子，给你什么样的改变？带出这个孩子们给你带出什么样的改变？很喜乐很喜乐。其实我对谁有印象而已，你知道吗？橘子，对，对你后面那个什么时候蹦出来？我觉得那个速度也太快了吧！我也不知道我这么会生哎，有点吓到。我只有橘子跟妹妹而已。对对，妹妹那时候很小，很小。对啊，现在蹦出老三，老。妹妹是一月，弟弟是十二月。哇、wow, ，真的是赶进度哎！哈利路亚，感谢主。那孩子给你最大的改变是什么？当他们出现在你的面前的时候，孩子给你最大的一个改变是什么？更稳定的生活吧。更稳定的生活，然后很确定。以前我会可能我可能赚钱，或者是可能我遇到一些喜悦的事情，我可能都不会太有感觉。然后或者是。比如说，真的成功了一个目标，他的喜悦感不会很久，可是因为瞬间而已，嘿，就是可能那一个礼拜，我觉得哦，我好厉害哦，然后隔天就忘了，就是他那个喜悦感不会很久，可是孩子的成就感，一直看到他们一直很喜乐，对，一直很喜悦，就有些时候是很调皮，但是他们绝大部分的他们是很稳定的，因为我在生他们的时候很注重自己的情绪跟胎教这个部分，所以他们。都还蛮就是跟我很好，对，所以他们给我很大的一个支持的力量。是，看到他们，我会觉得说，哎、欸，好像再怎么辛苦怎么累，都哇，好像也都还好。他这三个哪一个遗传到你的个性？比较冲的个性。老大吧，没有，我不冲哎、欸。是哦。但如果要凶的话，妹妹是最凶的。最凶的。对， okay. 但是三个孩子最像我的是老大。老大最像你。对，就是那种。
个性各方面都很像你。对，比较内在的，是就是有时候很扭捏，但是又爱面子，然后又有自己的偶包，然后又有自己的想法。那你会不会偏心？不会，每一个妈妈都说不会偏心，他们是骗人的。哎，好啦，我有了。他们偏心到自己不知道自己偏心。有吗？我没有吧。大部分的父母亲都会有一点点。丸子，我有吗？我有在问我经纪人，这个、有吗？没有吧。没有，我会问你三个小孩。我们现在有，其实我们有神秘嘉宾，我们也欢迎他们三个小孩。哎，谢谢。不可能的事情，他们 在家里睡觉了。怎么可能 ？Too late，my friend。他们八点乌龙就睡了，怎么可以未满十八岁来这种地方呢？对不对？不会啦，也可以来教会、啊。你真的觉得你没有那个偏心吗？我真的没有，真的没有，真心没有。好了，我相信你啦，好。真的啦，有就有，没有就没有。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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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说的算。我知道你有一个特异功能。我有一个特异功能，就是你很会说故事。我很会说故事，对。对对不对？对。所以我们今天要玩一个游戏。好，在这个 part OK 我们要做一件事情，就是你要跟帮我们说一个故事。好，但是啊擦擦啊手太短啊，腰力不好。这个是什么东西呢？什么？我们这边有红色的，红色的是人物。好，然后呢绿色的是他的角色设定，然后呢蓝色是情境，所以你各抽一个，然后你要在很快时间组成一个故事。哦、oh, ，这比如说抽出来是白雪公主 ，OK， 然后什么什么样情境 ，OK， 所以这个你应该你可以吗？我每天都在训练这个。好，我们来看看啊，这一组好，这一组、啊、我来看一下。我每天都在跟我大儿子讲这些故事。好，花木兰。花木兰。跟樱桃小丸子。跟大熊，还有大熊，有三个角色：花木兰，然后樱桃小丸子，还有大熊。然后呢，什么情境？看一下，看一下，等一下。啊、哦，搞笑。哦，这个情境要是搞笑的，花木兰、樱桃小丸子跟大熊，他们在这个整个故事要是搞笑的。好，好，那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呢？懂得给予。哦，好。好，给你十秒钟组织一个新的，跟我一起倒数，十、九、八、七、六、五。好了，可以了。四，哎，可以了，可以。好好哦，嚣张哦。没事啦，这简单，只怕讲太限自己。不是，不行，限自己啦。毕竟我们还是教会啦，那我们十一点之后再讲另外一个故事。开玩笑的啦，我们怎么是这种人呢？是的。好。花木兰跟樱桃小丸子是好朋友，他们有一天呢出去玩的时候碰见了大熊。后来呢，花木兰很喜欢大熊，他就跟小丸子说：“小丸子，你会不会觉得大熊很帅？”然后呢，小丸子就说：“所以你想要，你可以帮我跟他递情书吗？”后来花木兰心里想，他是我好朋友，所以我就帮他写一封情书给他好了。咔啦咔啦咔啦，他就把它写完了，然后就拿给了大熊。后来大熊很开心，看了好快乐啊、哦。然后后来呢，他就走过来跟樱桃小丸子拥抱了一下，然后樱桃小丸子就啊，好开心啊，好开心啊，他真的抱我了耶。然后后来呢，大熊也很开心的留下了电话给他，然后他就转过身跟花木兰说：“花木兰。”你怎么做到的？你怎么可以让他这样拥抱我？然后他还留下了电话呢。然后后来花木兰就哈哈哈哈，很简单啊。后来那个小丸子就很期待他讲话，他说：“因为我跟他讲说你会给他100块啊，所以呢，就你要记得给他100块，然后电话在那边，你记得要把100块给他，因为那个拥抱呢，就差不多是100块的价钱。”然后呢，小丸子就很生气。你为什么要拿100块？最起码50块，100块太多了吧？花木兰说：“给予是最好的得到。”还可以这样子、哦，对，来宾请掌声鼓励。你的孩子每天听这些故事哦，之类呢？是哦，我觉得蛮厉害的，是吗？对啊，对啊，还有起承转合。我本来以为说你会停在说啊，100块就可以有一个拥抱。
还没有，没有没有，要给予啊，要给予才是最大最最佳的回。你给他一百块，你又可以拥抱，然后又只花钱也 OK 啊。很厉害耶，这个不容易耶。对，你们回去还可以试试看看，做几个，你看可不可以兜出来，不到十秒掰出一个故事，所以我觉得真的蛮厉害的。我常常做这个事，因为我儿子就是常常这样跟我讲，妈妈，你跟我讲故事嘛，我要讲什么？你跟我讲个大金鱼跟小熊，还有一个小虾米。真的、哦？对，我觉得真的很厉害。嗯。我觉得我想再试一次，真的假的？真的，说明刚好你蒙到了 啊！你再弄一次，没有呢？哎呦，而且他每次都拿一组，厉害！不要节省时间。哎呦，好，钢铁人、蜘蛛人跟哆啦 A 梦，对，钢铁人、蜘蛛人、哆啦 A 梦这三个人，然后霸凌问题。哦，霸凌问题。好，但是什么情境呢？悬疑。哦，要很悬疑，很悬疑的一个对霸凌，很悬疑的情境，但是他在处理的是霸凌的问题。钢铁人、蜘蛛人还有谁？哆啦 A 梦，可以吗？可以。我们倒数十秒，十、九、八、七、六。好了，好了。厉害哦！好了好了，哇，但是你那个要拉开，不然我到底脑子在想什么？好，有一天来了，那我当你儿子，妈妈妈妈，我想要听钢铁人，还有蜘蛛人，还有哆啦 A 梦的故事。你还是应该不会这样讲话。我大得多啊！哦，那他女孩子比较老实，跟你一样吗？我很讨厌我小孩 baby talk。那他这样子，妈妈妈妈。我想听钢铁人、蜘蛛人还有哆啦 A 梦的故事。好，可以。从前，从前有一个下午，在一个树下有一个人影，有一个人在哭。哎呦，还有一个先一个情境的描述。当镜头慢慢拉近的时候，赫然发现原来是哆啦 A 梦。哆啦 A 梦就妈妈妈妈不要哭，烦。哆啦 A 梦就说：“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他们要这样？后来呢，大家就心想说，哆啦 A 梦一定是被欺负了，为什么他会这样哭呢？”然后大家就是老师就想说他想要找出这个问题，后来把他最好的朋友两个都找来了，就把钢铁人跟蜘蛛人找过来，他就跟钢铁人跟蜘蛛人讲说，钢铁人、蜘蛛人，为什么哆啦 A 梦会哭？老师，那个、他蜘蛛人，哦，蜘蛛人是不是你？你是不是让哆啦 A 梦哭？我哪有，是钢铁人，他好，你们两个是不是欺负哆啦 A 梦？好，你们两个去罚站。然后呢，哆啦 A 梦就哎，那的故事是什么？他被霸凌，被霸凌，悬疑啊，悬疑的霸凌，悬疑的霸凌。妈妈妈妈，你要认真讲故事。对，突然跳开了，他就然后老师就说，哎，哆啦 A 梦，你不要难过，老师已经帮你解决了，他们两个已经被我罚站了。不是，老师，其实是我霸凌他们，不是他们两个霸凌我。哈，那他为什么两个没有哭，你哭？因为我打他们手太痛了。妈妈，妈妈，你为什么可以想到这种无聊的剧情？悬疑耶，前面很悬疑耶。悬疑，妈妈。啊，因为太硬啊。哆啦 A 梦手是圆的。你的脑袋里面是不是有进水？为什么你可以想到这种东西？其实很厉害耶。真的吗？你有那个强景的描述，而且没有人会想到，其实他是霸凌者。哎，对。我跟你讲，很多人啊都只看外表，都从外表里面。其实我刚才故意要这样讲，其实也是想要铺成后面想讲的啦。这么厉害，你已经想到后面了。Yeah， 我谁？你黄小楼啊？是啊。妈妈，妈妈，你好厉害，你已经想到后面了。因为我觉得，其实我今天要来啊，我跟我经纪人，我今天下午也是小组聚会，是，我就一直跟我的小组聚会的姐妹们就讲说，哎，我今天晚上要到 IM 哎。然后他们说，啊，真的，你要来，你要聊什么？我说，如果有机会的话，我想要聊一个就是怎么做一个好的基督徒，就是如何成为一个好的基督徒，就是
妈妈，妈妈，你跳得太快了，我还没介绍到你的书，你就跳到谈基督徒了。那我怎么办？书不重要啦。好了，那丢掉。哎呀，不要啦，很贵耶。我觉得你铺陈铺得很好耶，就是谢谢。你已经想到外跟内的这个事情。我觉得其实感情也是，就是你常常关系都是啊。我这本书其实里面有讲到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有些时候。不是只有我们女生软弱，其实男生有时候也很软弱，因为他们从小在原生，你知道吗？在一段感情里面，要很健康的关系，绝大部分是来自于原生家庭。嗯哼，因为原生家庭从小培养出他的反应能力，跟他感受爱的感觉。嗯哼，然后以及他的潜意识里面，他的安全感。如果你这三个基本上都是健康的，你的关系应该不会太差。这在书里面有提到，有提到。对，那像我举里面就有举例，我老公就是有些时候就是这些事情都不是个太大的事，可是他就是生气。其实跟他原生家庭的经验有关系。是，可是我就会先入为主的觉得说，他一定就是可能不喜欢我。或者是说他可能在某部分上面一定是我想象中的那个样子，就很像刚才哆啦 A 梦，就是 对，我们从外表先认定了。对，就是我还没问，我就觉得就答案就是这样，对，就是这样。然后我就自己退缩了，然后就自己在那边自导自演，演得很开心。可是其实，在他某部分上面他是受伤的，对。可是我不晓得，那慢慢的你在一段关系里面，你会发现这些东西都是必须要去解决的，你没有解决，它就是问题会一直存在。嗯哼，怎么解决呢？很多人问，书里面有讲，就反正呢，书里面有讲，这本书是黄小楼最新力作，爱了，然后呢？很多人很会爱啊，对啊，就是很会讲，然后可是呢，他进入到关系里面怎么办呢？这本书其实在谈的都是在关系里面很重要的事。对，第一本书讲的是，先认识自己。是真的用女生的角度，或者是用很多不一样社会学跟厚黑学来看自己，然后你所学到的，你进到第二本的关系里面，有很多人一见钟情，或是谈恋爱，或是交往，其实有些时候单身真的比较开心。嗯嗯嗯，因为谈恋爱太简单了，我喜欢你，你喜欢我，换个电话出去约个几次会，我们就是男女朋友了。然后一进入到一个确定的关系，灾难就来了，灾难就来了，你就会觉得说，哎。他怎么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为什么他之前会这样？为什么现在变成不一样了？是，其实就是我们自己被自己的自以为给蒙住了。就像刚刚的哆啦 A 梦那个故事一样，我们以为哆啦 A 梦是被霸凌，对，可是其实哆啦 A 梦是霸凌的。对，我们从外面去判定很多的事情，是在关系里面也是这样。刚刚小罗提到的东西，我觉得蛮真实的，就是有时候可能为一些鸡毛蒜皮事吵架，那这个男生生气。他可能是他的原生家庭背后带给他的很多的经验，他就做了个决定说这个是一定是他怎么样。对，然后他判断我的情绪也从他的原生家庭给他的伤害经验做了一个标签，说那他的那个反应一定是这样。所以彼此的伤都拿出来了之后，可能两个就会很可惜的，可能会错过啦，或甚至本来是一个好的关系，可是因为自己都还不了解，然后被自己蒙蔽之后的关系就变得比较恶劣一点。是是，那你跟你老公在家庭里面，我还是想帮你推一下书。好好好，对对，谢谢，因为这个爱了，然后呢，今天没有多少本了，20本，我只有20本而已。因为你知道为什么？抢购一空，全省这个诚品、金石堂、whatever 博客来，我告诉你，全部买不到。全省剩下20本就在我们教会，是不是、啊？转世界存能这点你才不娘哈！等一下，你们如果买，而且今天有优惠，你买这个，我告诉你，你加100块就送你一张那个《勇敢爱》专辑。我告诉你，《勇敢爱》专辑买不到了，已经买不到了，买不到了，绝版了。我告诉你，全部都在我们仓库里面卖不掉。大家帮帮忙啊，心情好。反正圣诞节快到了嘛，圣诞节快到了，交换礼物啊，消一下库存，消一下库存。是啦，可是《勇敢》真的是很棒的一个专辑。那今天买这本书呢，小罗都已经签好名了，而且里面有很棒的故事，里面有提到有一些在关系里面，特别是在，我觉得这个原则不只是夫妻啦，对，你想要一个好的关系，那些原则都可以转换，你不要做什么，然后你应该做什么，
然后你做什么，你会得到什么样的结果？那我觉得这本书是你值得去看的，因为这次我知道这本书哦，小楼他写这本书有一个很特别的一点，就他写得非常露骨，对，因为呢，他老公呢跟他讲说，你如果要写，就写得深一点，对，不要就是。浅浅的写，所以里面有很多她跟她老公真实的一些很私密的，而且是很血淋淋的故事在里面。那其实你在读的时候，你会去反思，哎，我跟我的妻子也好，丈夫也好，也许在这个处境里面，你会得到智慧的。所以这本书不是一本一个就是不痛不痒的书，它是可以让你读了会有很多的想法的。对，这本书等一下呢，大家可以去。抢购，因为只有20本哈，真的是，拜托，因为转世给他存这20本呀 ，OK， 就在我们 IM 哈，好的，那我想问你哈，就是你进到这个成为一个人这个人妻之后啊，是你在经营家庭里面啊，你有没有一个重要的秘诀？身为一个人妻，你有没有一个重要的秘诀？怎么样维持那个关系？我真心觉得在一个家庭最重要的一个维持就是你要保持心情愉快，这个很难耶，很难，从孩子生出来就整个半年都睡不饱，对对，他还有这个什么要喂奶的，然后先生也睡不饱，然后那这是个申论题，就是说你保持心情愉快其实它是个训练，是就是说你保持心情愉快的这个心情愉快的前提之下，你可能就是第一你可能要很清楚，你要很了解你的个性，是你知道什么事情碰到你会不开心会不快乐的，你就不要去碰了，嗯哼，然后你可能就先认识自己，你一定要先认识自己，对，你如果不知道自己的情绪，不知道自己的状况，你不懂得沟通，其实在婚姻上面会是一个很大的困难，关系里面也是，对，很多人就说我都不知道我怎么讲，他每次就是那个脸啊，可是我觉得你如果真的保持心情愉快，你自然就不会有一些得失心，是，然后你其实它涵括了很多一个情绪，对，所以我一直在家里就是尽量去保持心，不是压抑哦，是真的跟自己讲说没有什么事情大过于家庭和乐，是，所以我就常常提醒自己说就算我遇到了不开心的事情，我都可以跟我老公讨论。就算很多我觉得不好的状态，比如说我们吵架什么，我一定会找时间跟他好好坐下来聊一聊，把这个事情聊开。因为我的个性就是我不聊开我就不会快乐，我知道我自己的个性，所以我就很清楚的这样跟他说，我得到他的允许之后，我就会找时间来告诉他说，我哪里哪一天我哪个不舒服，那我希望怎么样的？讲完之后我就装没事了。因为你已经把这东西理清楚了。因为我不会把情绪再带回去。对，因为我觉得我只是想要解决问题，我没有要给你情绪。是，对。我觉得很好的提醒，你要刻意的让自己快乐。对，然后操练那个喜乐。你要操练喜乐，不是哦，我每天都好开心，很难。是，可是你可以操练。是，乐观刻意的去操练。对，你要刻意的让自己去适应在快乐的这个氛围里面，因为现在太多一些，你不要说新闻啦，你说你可能常刷的一些东西，或常听到一些不健康的，对，就会影响你的喜乐。是是。那你要让你自己保持在喜乐上面，那你一定就是会享受在一个很好的品质的生活。对。所以你就会让自己开心，它才会是健康。对，它是连贯性的。是是。那我问你哦，你因为我们都知道你在做太太之前，你这个女团非常辉煌，对不对？我想的是5566的部分。哎，对，我不是 Sunday Girl。OK OK。当你5566是女团？我不知道。当你成为一个妈妈之后，你看到你的同伴啊，他们还都有一些人还在演艺圈嘛，对不对？像你最近去那个杨丞琳的演唱会，对对。那这整个你在这个心情是怎么样调试？你会不会有失落感？因为从一个舞台上面进入到一个妈妈的那个过程，我懂，我懂，我知道你在问什么，我懂，我懂。你知道我在问什么吗？我知道，我知道，就是嫉妒心啊。我都不知道我是在问什么，你怎么知道我在问？我觉得你真的很会脑补。我们这多年的默契 ，OK 的。是是，对，我可以理解啦。你会那种心境怎么调试？我觉得绝大部分的妈妈，现场有妈妈的举手。现场是妈妈的，他们现在都不敢举手啊。有一位，哇，那真的现场都很年轻。其实我跟你讲哦，妈妈会有一种委屈感，
我自己有曾经经历过，嗯哼，那个委屈感是来自于，如果我生了这个孩子，我光怀孕我就要花掉一年的时间恢复，然后我要生两个孩子，我就要花两年、嗯、三年，我要离开我所有的生活圈，熟悉的生活圈，然后我要进到一个真的就是冬眠的状态。是。那如果今天小朋友够 OK 的话，当然就可以很轻松。但我刚好怀的这三胎都蛮不轻松的。嗯 嗯。所以当下我感受到的那个是会有一点点自卑的。是。对，那个时候我有经历过那一段时间，就是看着自己身边的好朋友们，他们还在他们的梦想前进。没有，他们都已经站到浪头上面了，然后你就只能在那边弄小孩，然后一个人躲在阴暗的角落，然后胖的要死。不会啦，你没有，我现在好像 OK 了、啊，但是 我是说你怀孕的时候也还好啦，没有胖的要死。我那时候胖到72哎、欸，我、哦、那真的快死了。哎、欸，对，欸、真的呢，我胖到现在我161公分，我生完变160，那也是女版哆啦 A 梦了啦。哎，多了多了，多哆啦 A 梦，对啊，然后胖到72，然后就会觉得说天哪、啊，美妙的身材离我很远之外，是是，然后面对的就是，你知道小孩哭我也跟着哭哎、欸，小孩一哭你就哭，因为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他在干嘛、嗯、你哭，然后我还跟他讲你哭什么，你告诉我你这样哭你是肚子饿还是不饿还是你想什么，嗯，妈妈妈妈我想听故事但是两岁后，对，两年之后才开始可以沟通、嗯、在这两年之前你真的就是摸索，哇，你真的要花，我跟你讲，母爱这种东西不是一开始就有的，所以有很多一些母亲，我也很想要鼓励他们。你们常常跟自己讲说啊，我看我的孩子，然后你就开始会跟自己讲说，我一点好像是没有母爱，我是不是不适合当一个好的妈妈，我是不是一个坏的太太？你很多控告，对，会，对，因为这不是我们棘手的，没有一个专门呐、啊，他很棘手，对 对, 对，因为。没有人生下来就会当爸爸妈妈，更不要讲太太，更不要讲女朋友 OK 啦，可以换个好几任嘛、嗯、但你谁会希望婚姻换个好几任，对对不 对, 对，妈妈小孩也就这一两个啊，对，不会想一直换，而且一辈子的，一辈子的，对，所以就是特别在乎，得失心就会特别大、嗯、所以我在这上面花很久很久的时间，那我先生一直在跟我沟通，给我信心，给我鼓励。那个秘诀是什么？你怎么调试过来的？我觉得你真的要去正视自己的生活。嗯哼，我先生给我一个很，因为我觉得他是一个很会分析的人，是，他把我的情况拿出来翻开来，他就说，那如果你今天还是站在最高点的话，你可能今天你就没有办法喂奶，也没有孩子，你可能有孩子、okay. 可是你可能没有时间陪他们、嗯、然后你可能大概每天都在外面、嗯、因为外面的观众需要你、嗯嗯、因为你在这么高的位置、嗯嗯嗯、那你必须为你下面的团队为所有的人负责因为你也要养育着他们，对对对，那你要身兼家庭又要事业、嗯、你喜欢哪一个、嗯、哼，你先想想你喜欢哪一个、嗯、哼，我说我喜欢家，嗯，那好，那在家他就在分，那你喜欢家，那你觉得怎么样的生活是你最舒服的生活？我说可以一边工作一边养育小孩、嗯、而且是真的可以陪伴的。他说好，那你也很清楚你想要工作，我也觉得 OK， 那我们再细分这份工作，如果你现在站在最 top 的位置，你觉得你有办法达到以上的你想要的吗？我说达不到。很理性的去分析他非常非常理性，对，然后导就是引导我，后来我就觉得说确实是，嗯哼，你必有失必有得嘛，鱼与熊掌不能兼得，是，然后后来我真心的去发现，比如说我今天像陈琳的演唱会，对，他在一个月，他其实在一年前就已经开始在准备了，哇、wow、他不能吃，然后每天那168他还12反正就是很辛苦就对了，是是是，他要过水 啊每天运动啊，排歌，对，然后就是把自己的状态弄到最好，可是那个是我做不到的、嗯、因为我知道那个我会不快乐，对，所以我就很清楚知道这件事情，我发现这不是我喜欢的，只是我会羡慕，但它不会让我快乐，我认清了之后就没事了。你就是很理性的分析，然后知道自己要什么生活，对，知道自己的极限，嗯，还有你的责任，而且我也很清楚我会在什么样的环境里面会灿烂的笑、嗯、而不是真的好像是站在那舞台我得到的那些成就其实我都拥有过了，对，所以你现在最灿烂的笑是在哪里？就三个小孩搞 笑,
就是你看到 你念完故事，然后你的孩子在那边啊，妈妈妈妈好开心哦。他不会这样，他没有这样，还是妹妹妹妹很好跳哦，也不是，那是康康哥好不好？那不一样，不是。其实你看到孩子很开心很满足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哇，你就会从里面的。其实我看到他们很健康的奔跑、笑着、吵着、闹着、哭着。That's enough。就是日常。哇，太棒了！这个舒服。这个是很穿越性的一种眼界，就是穿越了世俗的价值。我觉得这是我人生的价值了。对，我就是这些片段，你找到了。那五月天不是有一首歌吗？他就是会有回顾很多很多片段。我觉得这些养育小孩的、哎、五月天的歌，我也没有什么听啊，没有关系，大家有听过吧？没关系，没关系，反正也没事，没事，就是再聊下去就难看。反正就是那个走马灯这样听得懂吗？就是那个人嘿，林星照北天，你把酒开开，林星走啊。那个好像不是五月天唱。哦，好好好，反正就是呢，当你的人生的片段，你眼睛闭起来的时候，在你这个年纪，在每一个角色，对你都扮演得很好，对，你的人生会很有层次，会很有丰富的那种生活感，是我追求的。是，好棒哦。但是你现在又有另外一个身份啊？对。你成为一个作家，哎，这就是我觉得最开心的一件事情。对啊，因为我想通了之后，我就心里想，但我的个性是那种，我还是得要找一点事情来做。嗯哼，我不会让我自己就是闲在那边，但我必须要找一个我觉得我喜欢，但我做了，我不会有太大的得失心。嗯哼，然后我是在享受他的一个工作，然后这个作家就是现在可以有这样平衡的一个工作的，给我很大的满足感哎。嗯哼，嗯，你喜欢吗？非常喜欢，而且它可以满足你，不用牺牲掉孩子的时间，不用牺牲掉家庭的时间，而且多了点质感。哇，现在质感涨，哎呀，高很多。对啊，非常，对啊，都真的，我觉得小楼这十年的转变，对你才说你受洗十一年的，对不对？十一年，今年的年底12月19，十一年了，十一年，转变很大，然后从。以前我还记得你有那种，我是 rocker 庞克的那种造型，我是很歌德的，对，就是黑装，艾维尔有没有 ？Avril Lavigne 那种，他们可能不认识艾维尔是谁、啊。哎、欸，对啊，马丁没关系，没有关系。对，那种转变很大，从那种很奔放到现在很安定，然后很有质感。我喜欢这样子的自己，我觉得很棒，谢谢，很棒，很像一个。洗尽铅华，然后卸了妆的一个这个当家花旦，谢谢。对，卸了妆之后，发现哎，她没有妆的时候更美。哎，其实我刚才来是没化妆的，啊是哦、我想说就别化。我觉得你太不尊重我们自己了。对，然后我想想还是化个妆好了，所以刚才在后面稍微补了一下。所以你把那个明星的光环卸掉之后。其实反而更自在。我觉得我也很感谢现在这时代啦。对，就是以前在我20年前出道的时候，不可能这样子，不可能，不可能，一定是哇 dress， 一定要全副武装，短裙的高跟鞋的头发蓬蓬，香水味这样子。可是现在就是生活化是一个大指标，是，所以我觉得很多人可以更做自己，对，然后你越有自己的风格，你越可以就是让别人更觉得你是个不错的一个。我在你书里面，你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一个 slogan， 就是维持关系最重要的是不怕卸妆，不怕卸妆，然后吵不散，不要散，不怕吵架，好，然后烧脑，对，烧脑就是要。想尽办法经营这个关系，对不对？对，因为我们人就是会有一种惰性、奴性。我跟你讲，会有奴性，就是对你越凶的，或是外面对你越狠的那一种，你就会越这种啊，对他好棒哦，然后边生气，然后还要骂骂骂，然后还要再去服侍他。可是你都会忘掉，真的身边对你很好，比如家人、最亲密的人，对，然后你的另一半、你的小孩，这些真的真心要给你爱的或给你温暖的，你反而不去。给他们一个微笑，或甚至帮他们做一些事情，你只会觉得，反正你不懂我在讲什么啦。然后把这些情绪带回家里，以致整个家庭的关系会变得不好。是。那我觉得烧脑是说，你必须要多，我宁愿你多花一点时间在自己身边的人，就是你，我不知道你们身边的
家人，或者是你跟你另外一半，或是你的好朋友，到底是有多么亲密。可是当你越亲密的时候，骚扰的部分是如何保持一个在最良好的关系上面，而不是予取予求。是是，对，因为那个会很容易就会碰撞，会很大，冲击会很大。是，所以你现在很喜欢现在的你，喜欢卸完妆的你，喜欢，然后勇敢表达自己，不怕吵架的，没有问题的，然后也是会不断努力经营你跟你先生的关系。我还是会哭啊，我还是会跟他吵架啊，我还是可能常常就是然后抓我进去，但是永远吵不散，吵不散，因为我还是会回来看他的优点，我不能没有我先生啊。 是，因为我只要没有我先生，我整个人应该也是废了吧，至少会饿死因为我先生很会做菜，因为他很会做菜，对，我先生很会做菜，所以我觉得听你的这个分享，我觉得很感动，就是一个很不一样的黄小楼。我觉得你每一年都在改变，然后越来越有质感，然后越来越有想法，越来越准确。然后你有三个小孩之后，给你的那种历练，我觉得是非常非常的棒。这本书爱了，然后呢？爱了，然后呢？你切入了广告，转世改跟他理查布尼啊，这许多年年年啊，哦，这本书呢，非常的值得呢，你一起来购入哈。然后呢，有签名，而且呢，你只要再加100块，勇敢爱专辑，全世界哎，不是那哪个？全世界哎，我手太短，全世界哎呀，我来拿，我来拿，肚子太大，全世界只有 IM 买得到，因为只有 IM 的仓库有。好，没有地方找得到勇敢爱哈。那里面有一首歌呢，其实是黄小刘主唱的，叫做《面具》，跟这个跟今天的主题有点关系。就是当你要真正的进入到一个关系里面，然后维持一个关系，我觉得我们要把面具拆下来，是，对不对？我觉得不要有面具啊，不要拆啦。对，因为我觉得不要有面具，人活得会比较舒服自在一点。是，但如果当然你某些部分有一些面具要保护自己，这也是可以也是可以理解的，但是不要让它超过于你的控制范围里面。是，因为有时候你会活到最后，你会被你的面具所蒙蔽，就是又变成小叮当，你知道吗？就是你会看很多事情都会自以为是，或是很多自己的想法，然后错过很多美好的可能。所以我们要把这首歌叫《面具》献给大家。因为我超久没有唱的。没有问题啊，没问题。这首歌是在收录在《勇敢爱》专辑里面。对，就是刚刚你等一下，你加100块会拿到那张 CD。哎，是。全世界只有 IM 行动教会拿得到《勇敢爱》，因为它全部都在我们的仓库里面。真的找不到哦。我怎么觉得没有声呢？其他有声音吗？掌声鼓励，掌声鼓励。双牧师需要掌声鼓励。而且这个版本现在的演唱版本跟我们CD 里面版本不一样。这张专辑已经10年前了，10年前，2009年了，到现在。对，但很适合，还是很适合听。然后这首歌我自己很喜欢，是一位知名作词作曲家松木强，松木强先生所写的一首歌，是属于一种劳松卖瓜啊，自卖自夸的状态。所以你还不加100块，你真的是得罪我了。忘记怎么样？我不会，没有问题的，因为我也忘记怎么唱。摘下你的面具，不要伪装你自己，抛开所有恐惧，活出最真实的你，找回单纯的心，相信你一定可以。分享暖暖的爱心，在每一天里。Just be yourself， 勇敢的做自己。Just be yourself， 别期待大家都爱你。Just be yourself， 放心的爱自己。Just be yourself。爱人就像爱自己，不戴着面具。通常上这边要掌声好不好？摘下你的面具，不要伪装你自己，抛开所有恐惧，
放出最真实的你，找回单纯的心，相信你一定可以，暖藏暖暖的爱心在每一天里。 Just be yourself， 勇敢的做自己。 Just be yourself， 也期待大家都爱你。 Just be yourself， 放心的爱自己。 Just be yourself，人就像爱自己。 Just be yourself， Just be yourself， 勇敢地做自己。 Just be yourself， Just be yourself， 别期待大家都爱你。 Just be yourself， 放心地爱自己。 Just be yourself， 爱人就像爱自己，不戴着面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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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ust be yourself， 不戴着面具，不戴着面具。哎、欸，我们现在组团的啦，真的不错哎、欸，很不错呢、欸。强柔双人组，强柔吗？又强又柔。也可以，我告诉你，我就感觉有很多代言可以拿。啊对啊，这啊很奇怪的一个。谈一下强柔，好不好听？哎、欸、哎、欸，没有人回应你们这些人，没有礼貌啊，对。大家戴着口罩不好聊了。对啊，我觉得这首歌很适合给所有在人生中想要进入到关系里面的人。我一直觉得做自己很重要。我那时候拿到你写的歌词的时候，在十年前我看到这首歌，跟我十年后现在坐在这边唱这首歌的心境，我必须真的跟大家讲，在你有生之年啊，你真的要好好的了解自己，不要亏待自己，然后认识自己之后，自然好的事情就会发生。而且当你认识自己的时候，你会很喜乐，你进入到关系里面，你就可以很真实的面对你的另一半，会很轻松，很轻松。对对，而且你很容易把你里面的心掏出来，然后把它解决，就不会带着很多情绪跟抱怨跟埋怨，然后导致就是本来是一个很简单的事情变得比较复杂或棘手这样。所以这首歌献给大家，面具，也希望呢大家呢，哎，胡说朋友来了，爱了，然后呢？爱了，然后呢？全世界剩下220本在爱，20本。我跟你讲，这本书啊，你真的只要加100块，我给你加100块，对，勇敢爱就有勇敢爱，里面有面具 ，OK， 对，而且里面有很多艺人唱，有文慧啊，对，九哲有没有唱？有，那时候我们一群。艺人，那时候我还不是 IM 行动教会的主任牧师。对，那时候我们在101，对，带着一些艺人去下乡表演。那当时就是 Fire Makers， 对，我们就汇集了这张专辑。对，那是也十年前的事情了，十年多了。When I was young， yeah， 你现在的 I'm old right now， 鬓白，这是两鬓。对啊，这两鬓都白了。对，我觉得 很像乔治克鲁尼。感谢主，他刚走不是吗？啊，没有啦，还没走啊。乔治克鲁尼要走，哦、那个007是乔治克鲁尼不是吧？007是谁走了？詹姆斯。十二康纳来了。对，对啦，12康纳来了。对，不一样。对，12小时吃一粒康纳来。好，谢谢。好，我们继续往下走，就是就是呢，我们真的很希望大家可以有很好的一个婚姻关系，还有跟别人相处关系。这本书真的很不错啊，里面有很多很好的小技巧，去让我们发掘自己，做自己，但是不会伤害别人。对，那我很想在最后面一段，我想请小柔来分享一下一个很关键的，就是其实改变你生命中最重要的应该是信仰。对，对不对 ？Absolutely. Absolutely. 对 ，Absolutely 是法文的。就是 absolutely 啊，之类什么啦，就是绝对是，绝对是的，对。那你要不要分享一下成为一个基督徒的你的一些心境？其实当基督徒是需要摸索的，需要摸索，是。因为一开始，我刚受洗的那两年，真的是我最，我觉得最没有礼貌跟最没有。
的时期，因为我刚你是说对上帝吗？还是对？对我觉得都是哎、欸。OK， 我很爱，就是其实就很像刚生出来的孩子。嗯哼。然后他是一个没有，他有只要任何情绪、任何反应，他有任何抱怨，就很直接。以前可能还没有那么严重。嗯哼。然后以前的洗，以前刚受洗完的那洗的是好大好大的。嗯哼。可是失落感也好大好大。像坐云霄飞车一样。对。对。就是我会觉得说，哎，不是。当了基督徒应该就要怎么样吗？对，或者是我当了基督徒，上帝不就是要看守我每件事情？对，或甚至我会觉得说，我信了主之后，我身边的人应该就没有坏人啦。哦，对，然后我就会在那里面一直纠结，对，就一直在那边旋转说，那我看到的基督徒的样子什么也没有比较好？我自己觉得、嗯、因为我想要变成别人这样子的好，对，我看到很多就是长辈们或甚至看到松牧师，看到很多很好的弟兄姐妹们、嗯、哇，为什么他们可以这么喜乐，为什么好多事情好好的状态都在他身上，可是为什么我一直在被修剪、嗯、然后为什么我好多事情就是那个鬼就发不出来，是，然后我很想一鸣惊人，然后我很想要 do something、嗯、我很想就是变成一个证明自己是很好的基督徒，就是泡出来之后，自带光芒，对，哈利路亚，对，然后就是哇，好亮，好亮，好亮，一出来有圣母颂，啊，对，我是圣母黄小楼，那有点夸张，啊、对，圣母，就是我会觉得，我刚受洗完的十年前的那两年的照片，你可以感觉到这个人改变了，可是你看不到他的灵魂，嗯哼，然后你可以感觉到他是喜乐的，可是他是不安定的。不安定的喜乐，对，就是那个喜乐是时常有时常没有、嗯哼嗯、哼，然后忽明忽暗的、嗯哼嗯、哼，然后可能还是会有一些小小的事情就可能把我击垮了，对，更夸张更恐怖的是就是可能有的还是基督徒来击垮我的时候，我会觉得、哦、What 不是他都是，这可以多分享一点吗？别的基督徒击垮你是什么意思？就是你知道就是我会有那种同类感、嗯、就是比如说我因为我本身就自带义气，你知道吗？在义气这方面，就是本身就是很多，所以我就是会满出来，就是人家跟我讲什么，就哇，真的耶！这个我可以做证明。我每次约小楼，所以小楼，我教会邀请你，可不可以来帮忙？嗯，义不容辞，二话不说，赶快来排。对对 对，其实没问题。其实你要敲黄小楼不容易，他也是很忙。对，也 OK 啦， okay 因为他剩下20本书在这个世界上，其他都卖光了。卖安内啦。对，所以其实我可以做见证，是小楼对于朋友。或者是同类的人，只要我在乎的人，我就会把他放在我的心里面。不好意思打断。然后常常不会，然后我就会常常会觉得说，比如说我可能这群的兄弟姐妹们，然后我们应该是要哇，你很好，你应该要帮我啊。或是你现在状态那么 OK， 我单身，你是不是要帮我介绍？或者是说，你现在好像某些部分好像有在做一些计划，你是不是也要把我放在里面？或者你把我当、嗯、我们不是说我们是肢体，我们是一家人吗？是。可当你进到这个关系里面的时候，你会发现，原来自己想象的状态没有那么好。又是一种从外面去评论事情的贴标签，然后又会觉得说啊，原来跟基督徒在一起好像也没有特别比较好啊。阿门。然后那个时候我每天都跟基督徒在一起。你必须啊，你要带领很多人啊，所以那时候我就很怀疑说，这个信仰我会放弃吗？嗯，我必须扪心自问说，这信仰到底带来了给我生命带来了什么东西？对。然后我瞬间，当我进入祷告的时候，当我进入安静的时候，神一直在安慰我说，我没有要你像别人，我也没有要你跟别人有什么连结，你要不要先把你的门先关起来，好好的先想一想，你先练个功嘛，先把自己整理好。对对对，你先练个功嘛，你现在的状态，你有满满的电池，你有满满的 power， 你想要去展现，你想要去告诉人说，哦，我的上帝有多好，我的阿爸父在我生命中改变了我。可是问题是你现在的状态不好，你站出来讲到一半，人家一个攻击你就再见了。嗯，可能有些时候还会更小灯小气，你懂吗？对对，就是我想你怎么可以这样侮辱我的上帝？然后后来转身想说，
其实我好像也没有被上帝照顾到啊，为什么会这样？就是你自己会自己在那自言自语。对，那两年确实让我花很久的时间去找出我生命中跟神的关系的亲密度。所以其实那我简单归纳一下，你那两年是不是很想很快的去为这个信仰发声，说上帝真的很好，你想为上帝做一些事。对，然后我可能就是我一个朋友跟我讲话讲讲话，我要帮你祷告，我跟你讲，我帮你祷告 ，OK 的，没有问题。然后他就说，可是我的那个什么，没关系，我帮你把红线剪掉，就把红线给剪掉。然后就啊，然后就很生气，我就说没关系，神会祝福你。他还单身，这么冲、哦，他还单身到现在。没有关系，他还有下个一一一可以过的。就是我会觉得我很没有礼貌，是就是我如果是代表神的话，我应该我的家教不好，是对我就后来自己稍微检讨了一下，如果我爸爸要我代表他做很多事情的时候，那他交给我的事，那我是不是要先学习，或者是让自己，就比如说我代表我皇家，我站出来我会很感觉到，比如说我三个小孩一站出来，诶，我妈妈我爸爸代表我爸妈我爸爸，我常常跟我小孩做错事情的时候，我常常都会跟他讲说，我说你知道吗，其实啊你做错事情的时候大家都不会怪你，会怪爸爸妈妈，会怪爸爸妈妈，是啊，小朋友就说为什么，他说因为爸爸妈妈没给你教好啊，嗯，所以神就跟我讲说你不要急，你让我好好教你，你才刚出生，教育好，对，你才刚出生，你才刚受洗，你不要这样出去，我看你这样受伤我也会难过啊，嗯嗯嗯，所以我就慢慢的在我的信仰里面去找到一个平衡，因为我最喜欢找平衡，对，我没有平衡我的生命可能就会那个斜杠就不是，你会很紧张，对，我会就是一直在那边，哎，自己在那边自言自语，你看我故事讲得多好，我觉得在那边自言自语，然后慢慢的他派了一个另外一半给我，然后我们在婚姻里面我修复了我很多关系的感觉，是，然后他也帮助我，因为他我觉得女人哦都会有一个就是一个假，不知道叫假想，就是会找爸爸的影子，对，投射，会投射自己爸爸，就是比如说我以前谈恋爱我就会很喜欢睡在我男朋友的那个背后面，我就会去闻他后面的那个温度的味道，因为我就会想到我小时候我爸爸回来，其实那是对父亲的一种，对对对，爱的一种，那我以前我不晓得，然后直到我结了婚我还是同样的习惯，然后我先生才跟我讲说，他才转过来拍拍我的头，他说你小时候一定很辛苦，当下我就觉得被理解，对，被理解了，然后被疗愈了，然后在很多慢慢慢慢到现在我真的可以坐在这边就是聊聊着天，很从容的讲的，对对，就算唱歌闭车也是 OK 的那一种， whatever whatever， 不化妆也 whatever whatever 之类的。所以你是想跟大家分享，其实当基督徒有时候也要卸妆，不要为上帝特意化妆，我们很好，我们很棒，我们其实可能很多，其实我刚才在后来在聊，就是说来教会的人确实某部分上面是受伤的，是需要被医治被疗愈的，对，那很多人都会觉得说来这边的人你应该，我要在你身上找到温暖，对，或是你要当我的服务，可是我们都忘了其实服务是我们的神才是我们，上帝不是上面是战舰，对，他才是我们真正所要寻找的一个靠山，对，而不是在人跟人之间，对，那因为我一开始进到教会的时候我需要被认同，我需要被人家看到，我需要被别人鼓励，对，所以那个得失心导致我在很多时候状况上反而当基督徒还比较辛苦一点，是，就是要装一个样子，然后想要不敢卸妆，对，然后不敢就是做自己，对，然后要装一个神圣基督徒的样子，对，然后好像感觉做这些事情就是好像就是我在外面我会做，可是我进到教会我不会做，是，反而那时候就很冲突，因为其实上帝是光啊，约翰一书提到说当我们与光同行的时候我们就会越来越有他的样子嘛，对，如果我们与神同行就是行在光中，你不与神同行就行在黑暗，光跟黑暗是不可能 同时存在，可是很多基督徒，我觉得小罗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就是很多基督徒其实来教会也是用装的，对，其实更加痛苦，上帝保护色，他觉得那是保护色，对，或者是一种面具，是，这个面具叫做好基督徒的面具，然后我们去到不同的社群里面，
这是一个 好姐妹的，这是一个好员工，对，这是一个好父亲，这是一个好什么，我们充满了面具，是，对，那些面具很多时候可能都只是我们的一个伪装饰而已，不 让我们可以闪避我们 里面的破碎跟黑暗，对，而真正的信仰是我们可以在神面前完全卸妆，不怕痛，不用害怕，他神认识你，神知道你那副鸟样。我跟你讲哦，神在修剪一个人的时候，他绝对不会因为哦好痛哦，你不要再剪了，没有，他就是一次到位。对，他不会管你的。如果你真的遇见神的时候，我觉得你要好好把握这样子的机会。嗯、因为我那个时候就是在最死因幽谷的时候，就是进入在基督徒的生命里面，走到那个死因幽谷的时候，我跟自己讲说，我觉得我应该。没有办法像神给我这么多好的东西，我去享受它。我可能我不配，可能我不 OK， 可能我很多东西我不配叫他爸爸，我不是他女儿。后来神一直在安慰我，然后当然你要有很多遮盖，你要很多长者在你旁边，而不是真的还要再去假装说哦，我要跟你有关系，然后不讲出你自己真的心里面的话。然后慢慢的让神的话来医治你，真的要医治，是一边医治一边修剪，那才会是长出很漂亮的一个生命，那个很丰盛的生命。那我觉得这是我一直很想要跟别人讲，不要急，很多事情都慢慢来。你都会觉得说，啊，或许你在十年前你跟我一样，你可能会觉得说我应该要有点不一样。对，我觉得我应该有点幸运，或者绝大部分的幸运都要在我身上。嗯哼，可是。我们都忘掉了最简单的喜乐、嗯、我们忘了那个喜乐开心的那个心是神告诉我们基督徒该做的。我们要先喜乐，我们要会祷告，我们要会感恩，这才是神要我们生命中所拥有的。是，可是我看到的都是别人的好。嗯哼，但是哇、哦、我好想跟松牧师一样翻开哥林多前书。应该没有人会想跟我一样啦、哦、所以我是说知识。 你这个比喻有点让他们，就是脑袋，你冒犯到他们了。不是不是外表。好，我觉得今天我们要在结束之前，我们要做一个很有意义的活动。好，整场聚会聊天，我看见小楼他真的很不一样。我觉得他已经有很多很深的反思在他生命里面，因为信仰需要反思，需要实践。嗯、十年，他结出了生命。真的是丰满在他的里面，所以他的谈吐、他所讲的点，我觉得是有经验的人。那也鼓励我们当中，如果你还不是基督徒，不要再伪装自己、哦嗯、把那个你生命中的面具都拿掉、嗯、如果你是基督徒，你也不要再伪装自己。很多基督徒也一直在伪装自己，很辛苦。对，我们都应该把我们的面具拿掉。祝福你们每一个人都卸掉你们生命的妆，拆掉你们的面具。最后面我们跟小罗要带来一首歌，这首歌呢 我不知道黄小罗为什么会选这首歌。这首歌是 这首歌很简单啊，是这首歌是我很小很小很小 when I a little boy 那时候我还会跟说妈妈妈妈我要听这首歌的那种时代。不是每个小孩讲话都像这样。真的吗？妈妈妈妈这首歌叫做头一次的爱，有听过的请举手。头一次的爱，它是很老的诗歌，至少有可能三十年了，三十年诗歌。好，这首歌我很小的时候就已经。你知道这首歌的 melody 的 baking 有点像那个梅艳芳的《亲密爱人》的那个 baking。亲密爱人是今夜还吹着风，是吗？想起你好，就是其实它的那个 flow 的那个 baking。那我们就唱这首歌啊！真的好啊，来啊！不要了，我们现在这个氛围、哎。不是我的意思是说，就是它是一个很简单的诗歌，非常甜蜜的诗歌。然后耳熟能详。很多时候啊，很多我觉得不是每个基督徒都这么会习惯祷告或这么会祷告。可是你知道，有些时候就是你来到神面前，你唱一首歌，就是像我今天带给他，好简单哦，你可以把它记起来。然后当你不知所措，或当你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你可以哼哼这首歌，然后神就会带领你，会让你看见他想要带领你的那一个光，你就跟着那个光慢慢的一步一步前进，不要急，踩稳。就像我第一次看到神，就是他带领我的时候，就是很像这首歌，就是头一次的爱。就是我发现我对很多人错误的期待，错误的爱，
然后错误的一个可能我太用力了，可能我也真的也伤过他们，但我就一直觉得说我是受害者，所以导致在很多部分上面我可能要花很多很多时间走出来。但我很希望可以透过我的见证跟我的分享，其实这都是很正常的，你们不要怪自己说哎呀，我现在就像我两年前就是我刚受洗那两年，我就一定要变成一个很厉害的人。没有神，没有神要跟我们建立关系。然后这头一次的爱这首歌就送给你们，然后你们如果真的哪一天想要祷告不知道要祷告什么，你就哼哼这首歌，我觉得神就会在你的生命里面。当头一次遇见了你，我的心充满欢喜，哈利路亚，喜乐满溢，主耶稣充满在我心，头一次的爱追赶天地爱，耶稣耶稣我的爱，超过一切真实的爱，竟然临及我更甜的爱，最真实的爱，耶稣耶稣我的爱。当头一次遇见了你，我的心充满欢喜，耶稣充满在我里，头一次的爱追赶天地爱，耶稣耶稣我的爱，超过一是非常甜美的。我们每次赛霸其实都一直很想分享上帝他甜美他美丽的形象。我很想邀请我们当中，如果今天你在这个赛霸特调里面你很有感动的，好吧，我先把眼睛闭起来，透过黄小罗的见证，十年磨一剑，黄小罗这十年他真的是变得非常非常的多，从一个在舞台上面非常美丽闪亮的一个明星，洗尽铅华，她成为一个母亲，在当中有很多很多的冲突，
很多很多的困难，可是她现在变成一个最喜乐的妈妈，然后她也成为一个非常畅销的一个作者。这都是上帝美好的恩典，上帝美好的祝福。我想小罗来到这边其实不是真的要卖书啦，他如果真的要卖书的话他其实不用来我们这边卖，可是他很想分享一个很重要的信息，就是上帝可以改变我们，让我们的生命从空洞乏味无趣，从无助到充满精彩兴奋，而且充满了喜乐。我很想邀请我们当中如果还有人不是基督徒的，接下来这个邀请是给您的，谢谢你来参加塞巴特条。我不知道你怎么会来到这边，我不知道今天有多少人还不是基督徒，但是我很想做这个邀请，我想要你们遇见这位上帝。我们刚刚在唱这个歌的时候，我想起我小时候的时候，我们常常在一群部落的孩子就是在星空下就唱这个歌，那吉他之破，然后可能还断一根弦，然后那个时候我们就很天真，我们以为我们可以改变世界，可是发现我们连我们的体重都没办法改变，但是上帝从来没有放弃爱我们。这个头一直爱，就是你遇见过上帝一次之后，你的生命即将有180度的改变。所以我很想邀请我们当中的好朋友们，你把眼睛闭起来，如果你很想认识这位上帝，你很想认识这位爱我们的上帝，现在你可以把手举起来让我看见吗？有没有我们当中有这样的人，把手举高，谢谢你。你举高之后可以放下。我觉得应该还有一些朋友，我再给你一次的机会，你有没有想要认识这位上帝？如果你有这样的感动，好不好，请你把手举高让我看见。感谢主，请你举高让我们看，再举高一点让我看见，谢谢，谢谢你们。好，这时候你可以把手放下，我要为你们祷告。刚刚有举手的人，我要为你们祝福，我愿上帝祝福你们，让你们生命开始经历不一样的翻转。无论你的生命在什么处境里面，你可能觉得你很失败，你可能觉得你很差劲，你可能觉得你很糟糕，但是我要对你的心说哈，亲爱的朋友们，上帝爱你从未改变，今晚你将遇见他的爱。我奉耶稣的名祝福你，你破碎的心即将被翻转，成为平安喜乐的心。愿神的灵，愿神的恩厚厚的充满你，愿神的祝福在你还有在你的后代世世代代传扬下去。祝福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好不好？我们这个时候再来唱这首歌，如果你可以跟我一起来唱好吗？我们一起来用这首诗歌，如果你是基督徒来学这首诗歌，喜乐的来敬拜他，充满感恩来敬拜他。当头一次遇见了你，我的心充满欢喜，哈利路亚，喜乐满溢，主耶稣充满在我里，头一次的爱，最甘甜的爱，耶稣，我的爱，超过一切，超过一切。
竟然领起我，感天地爱，最真实的爱，耶稣，耶稣，我的。天父上帝，在这个时刻，我邀请你用你的双手拥抱每一个人。你是我们的阿爸父。主，我们要承认我们有很多的虚假，我们很不认识我们自己。当我们是单身的时候，我们不断的伤害人，也被人伤害。主，当我们进入到关系婚姻里面，我们依然在伤害人，我们依然的被人家伤害。原因只有一个，因为我们不懂什么是爱，我们用我们自己自以为的方式去经营我们的关系，我们用我们自以为的方式去爱人，去选择被爱，以至于我们身上充满了伤害。主，愿今天神的爱再次的触摸我们。如果我们当中有已经有信仰的基督徒，愿你让我们再次想起，当我们第一次遇见你的时候，那爱的感动，让我们回到那个爱的感动，单纯、纯粹、顺服、跟随、乐意分享、勇于冒险、选择饶恕，在主耶稣基督的里面。主啊，若我们当中有刚刚接触信仰或者不大认识基督信仰的，愿你今晚用你的爱环绕他们，充满他们。主，谢谢你，赞美你。主啊，谢谢你，我跟小罗站在一起，我们就是基督的教会，我们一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我们要祝福所有今天来赛巴特调的人，每一个都被新酒充满，心里满满的喜乐，满满的平安。谢谢主，愿你继续带领我们，充满我们，这是我们心里由衷的祷告。我们也祝福小楼，他成为一个最喜乐的母亲，他的孩子都是最健康的，而且成为主耶稣的门徒，他跟王瑞的关系越来越美好，他的事业要超出他所求所想的展开。谢谢主耶稣，谢谢主，主，我们赞美你，愿今晚你的荣耀，愿我们充满你的喜乐跟平安。我们这样祷告祝福领受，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好吧，我们拍掌将荣耀归给神。今天赛巴特调非常非常开心，我们邀请到黄小楼，跟你旁边人说，下次赛巴我们一起再来听新的故事，下一次再跟赛巴一起来听新的故事。 Good night Good night 拜拜，谢谢你们，祝福你们。